胡子，别怪我，要怪你就怪胡文林吧。呀，快！快！你们说说，这江胡子，他过去是在芦苇荡里长大的。 你们说，他怎么可能会被淹死呢？恐怕又是日本人的阴谋，杀人灭口。土货店的案子已经破了，不过凶手畏罪自杀了。不会吧？有什么不会的？他就是个土匪嘛。可他为什么要烧我的土布店？给我个理由。在乡下，他就盯上了土货店的你。 为此才不惜追到上海来，这怎么可能呢？他在上海从来没有纠缠过我，他们都可以作证。这个世界上谁能保证谁啊？你能保证你自己就不错了。可他亲眼看到是2个日本人烧了我的土布店，那是他想栽赃。不可能，这都是日本人在嫁祸于人。那就不好说了。我们办案要讲证据，空口无凭啊。 可是你现在得出来的结论，不也是靠他们的一面之词吗？李公子，现在世道不好，你看这个是入室盗窃，这个是街头被枪击，都没破案，你能保住你的命就很不错了。强子，严警长，这件事不能就这么完了，你们作为警察，必须要查个水落石出。 信，照别人代写的，说他要是死了，让我交给你。我还以为他说笑呢，没想到他真的死了。哦，对了，他给你一块玉佩，说是敬佩你这条汉子，万一他出了事，你就拿着这块玉佩找他兄弟当老大。哎，这是我的，谢谢你。哎呀，来拿着，拿着吧。哎呀，不用了，谢谢啊，还有这个，谢谢，谢谢啊，谢谢，拿着吧。走吧，秋月姐。春花，拿着这个，谢谢你，先生，给你的，拿着吧，拿着吧。你哪来这么多钱啊？胡文林，谢谢你，先生。胡文林先生，谢谢你啊。胡文林还会捐钱啊？就是胡文林捐的嘛，有什么会不会的？胡文林的钱我不要，拿回去。哎呀，你不要好心当做离干费嘛。谢谢啊。春花，我告诉你，哎，先生，胡文林是想买你的好，拿着吧。我收了，他会从你身上加倍要回来的，你知道吗？你不要老把人家想得那么坏嘛。哎呀，你收着吧，哥。干什么呀？我告诉你啊，胡文林他就是这么坏。秋月，过来一下。拿回去。这些人有病。悍匪纵火烧店，殉情身亡。哼，乱说，嫁祸于人。胡文林能杀江胡子，恐怕不会就此罢手的。子健，你就出去躲一躲吧。不管怎么样，我们都要去揭露日本人的阴谋。菲儿，你爸不是说明天日本商会将要召集全上海所有的商家参加日货推荐会吗？东亚也要参加呢。我明天要去现场，当众揭发他们。可江胡子已经死了，没有证据啊。证据我有。严老弟，哟，谢大兄，严先生，弟妹，菲儿也来了。伯母，你好，坐，快坐。好，你们也坐，坐吧。菲儿，伯父，铃木先生来了。辛达，走吧。好。
位朋友、各位来宾，大家好。下面有请我们日本商会的铃木会长推荐我们的新产品，大家欢迎。是我哥吗？你看出来了？谢谢大家来出席我们今天他来做什么？上海日本新商品的推介。在这里，就是见见报社我首先的老朋友欢迎大家吧。的光临，欢迎使用我们的新产品，谢谢。好，下面请朋友们提问吧。铃木先生是代表日本商会来组织这个日本国新产品推介订货会的。那请问，日本商会是不是一个非政治性的组织？商会嘛，当然是非政治性组织。那好，那么请问，日本商会是不是不应该参加间谍、暗杀之类的事情？我听不明白这位先生说的是什么意思，请下一位。请下一位提问。往后退，往后退。哎，你，可是我手里有一份铃木先生和上海某帮会1年以来的来往，大家有没有兴趣听听啊？听，我们要听，一定要听。好，那我念一下：1937年2月，支付3000元活动经费，殴打焚烧日货的学生；1937年3月，支付800元活动经费，暗杀学生；1937年4月，支付1000元活动经费，暗杀不成，焚烧土货店一所。完全是胡说八道，把他给我轰出去！不用你们轰，我们自己会走。子健怎么这么说话呀？今天除了我，现场还有很多其他报社的朋友，你们一定要记下来。今天就因为我当众揭发了他们日本商会的罪行，他们日本人就会在我们中国的国土上公然把我们轰出去。也就是说，如果在接下来的1年内，我李子健不明不白的死了，那就是他们日本人干的。抵制日货！抵制日货！抵制日货！把日本人赶出去！坚决不买日货！抵制日货！抵制日货！把日本人赶出去！抵制日货！抵制日货！坐下，坐下，别喊啊！坚决不买日货！坚决不买日货！子健啊，我想问你件事：铃木和胡文林的交易账单你怎么搞到的？那是假的。假的？第一，江胡子留的那份遗书，即便拿出来也未必有人相信。第二，我又不能过分强调烧土货店的事，那样会给秋月带来很多麻烦。第三，那些假造的东西确实也有事实为依据。总之，只要起到当众揭发他们的作用就可以了。你今天的最后那句话，把他们所有人都给镇住了，太精彩了。估计1年之内都不会有人找你麻烦了。是。可是谁又能知道1年以后会发生什么情况？也许中日已经开始宣战了。李先生，我年纪大了，我胆小。我在想，不怕1万就怕万一呀。你可是有一把小辫子让人抓的呀。什么辫子？是，你可以不怕不管，可是你的父母呢？他们要受牵连呐。妈，你怎么了？你怎么哭了？子健的。嗨，我哥呀，你别担心他。你哥他登报说要和你父亲脱离父子关系啊！
起来，不愿做奴隶的人们，把我们的血肉筑成我们心的长城。中华民族到了最危险的时候，每个人被迫着发出最后的吼声：起来，起来，起来！我们万众一心，冒着敌人的炮火前进，冒着敌人的炮火前进，前进，前进，进！爸，你还有脸喊我爸？你不是昭告天下，说我李兴达不是你的父亲了吗？我是没有办法，爸。我担心不这么做，林母不会放过你。你以为你在报纸上写几行字，林母就不找我麻烦了？那你让我怎么办？难道让你把我绑起来，把我送到林木那里去吗？难道爸在你心中就是这么一个无情无义的人？我不是那个意思，爸。我只想让你还有我妈、我妹妹能过得平平安安。你真这么想？你真这么想，你就不会搞那些所谓的革命运动了。爸，求求你了，和菲儿一起出国吧，再也不问这些政治了，好吗？不，爸，您不要再劝我了。我已经不是小孩子了，我有我的思想和我的追求。这个世界只有在没有压迫、没有战争，所有人才能活得平平安安。爸，这是我的理想，它在我心里已经根深蒂固。希望您可以理解并且支持我，好吗？爸，不要叫我爸！从此以后，你走你的阳关道，我走我的独木桥，咱们一刀两断。爸，这张支票，你拿着，是我唯一可以给你的。爸，今天你别急着走，爸休息休息。哟，菲儿，今天吃饭你怎么这么积极呀？啊，先生好，我一会儿还得出去呢。出去？太太好。去哪儿？啊，先生给秋月的那个土货店重建，张罗着捐款呢。捐款？现在外面不太平，我看啊，你还是不要出去的好。子健一会儿过来接我，会很安全的。安全？哼，他连自己的安全都保不住了，还管你的安全？爸，怎么，我说的不对吗？第一次追杀差点把他打死，第二次一把火又差点烧死，现在好了，彻底得罪日本人了。我看他连自己的小命儿都保不住喽。他现在有危险，那我更应该跟他在一起啊！我们可是订了婚的。我这一辈子呀，最后悔的事就是给你们订婚了。爸，你什么意思？你们想反悔？世界上要是有反悔的药，爸爸早就吃了。选择子健是我自己的决定，这辈子除了他，我谁也不嫁。哎，菲儿，你干什么去啊？
饭还没吃完呢，气都气饱了。哎呦，这孩子，哎呦，你怎么不拦着他呀？你养的女儿你还不知道吗？我们说的越多，她越反着干。事情说清楚了，点到为止，她可能还去做呀。怎么，你真的想反悔啊？走着看吧。菲儿，你怎么了？没怎么。没怎么，一路上一句话也不说。我天天说个不停，你不嫌烦吗？你突然不说了，我心里还有点害怕。你还知道害怕呀？你每天在外面打打杀杀的，你知道我心里多担心你吗？子健，我知道你没有办法给我安定的生活，可是没办法，我就是喜欢你，也只好认了。但是我劝你，以后不要再到秋月那儿了。菲儿，我不是吃醋，我是让你为秋月着想。我怕以你现在的身份，会影响到他。算了，我们回去吧。子健，我真的不是这个意思。我知道。其实我想告诉你的是，菲儿，不仅仅是秋月那儿，以后我恐怕也不能经常来看你了。子健，我忽然间发现，我选择这份工作是注定要孤独的。我和我父亲都登报脱离了父子关系。我现在甚至在想，是不是把和你的婚约给退了？不要。其实你心里面应该清楚，菲儿，即便这个婚约不退的话，我也不可能娶你。是，我知道你想娶的不是我，但是有这份婚约，我爸妈就不会逼我嫁给别人了。子健，来，这是我的，谢谢啊，不客气。你要些什么？这是我的。哎，好，这是我的。长你的零钱，应该的。谢谢啊，来，不客气。嗯。哎，秋月，来，过来，过来。哎，你这记什么呢？这是啊？你看啊，哎，好嘞。来我们这儿捐款的不少都是老顾客，这是我的，其实他们自己的日子都过得紧巴巴的。我把他们的捐款数都记下来，拿着吧。到时候咱们的新店开张了，我按进货价卖给他们东西。那不亏了吗？哎，不是，不能总按进货价卖啊，咱们得把捐款的钱还给人家。哦，哎呀，聪明！你想啊，这么一做的话，那将来咱们的顾客是越来越多啊。我很笨的，没有什么生意经，但是我觉得应该这么做。谁说的？这是我的。你在我心目当中你是最聪明的。阿秀，给他2份。哎呀，不用了，不用了。拿着吧，拿着吧。谢谢啊，这是我们的。谢谢。谢谢。你要什么？谢谢啊。秋月，干什么？那个知道你们在这搞捐款吧？这是我和阿姐的一点心意。不用，我们的钱已经筹齐了。哎，老板，给我来2包秋月，知道你还恨我们，哎，好。可我们也恨日本人呢。秋月，谢谢啊。这个你收下。
酥糖，好吃的酥糖啊！那这样吧，你看我这钱能买你什么货，就当我买了行吗？我们这儿没有你需要的货。香烟。那好，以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就尽快叫我啊。香烟。不送。酥糖，好吃的酥糖啊！秋月姐，他是谁啊？妓院的二顺。姑娘，海带还有吗？啊，您稍等一下啊。老板，给我拿一个。哎，刚才是不是二顺？嗯。他干嘛来了？捐款。你要了？怎么可能呢？为什么不要啊？你也不想一想，他们骗咱们多少钱啊？我只是说说，你这怎么这么多货呢？是啊，全是大小姐开的单子，说是送到秋月的百货店去。大小姐说是送给秋月当开业礼的，我想这事儿还是向你请示一下。菲儿这孩子，那就送吧。啊，你啊，一定要回收据，免得到时啊收不回来款。啊，好。这名字真好，我觉得咱这生意肯定会越来越好。这名字还有一个意思，就是希望天下的人都能够健康快乐。来，里面请，大家里面请。来，里面请吧。请，里面请，大家请进吧。来，请进，里面请啊，请进吧，来里边请。来，秋月姐呢？大家看看啊，这些货都是刚进的。秋月姐，秋月姐，菲儿小姐来了，你们自己看啊。看吧。秋月姐，大小姐你来啦。秋月姐，你出来一下，我有话跟你说。哦，好。阿秀，你帮我照看一下啊。好，大家慢慢选啊。什么事？子健来了，在哪儿？到了。秋月。子健，出什么事了？啊，没出什么事。那走吧，今天我店开业。哎，秋月，我来就是想告诉你一件事，今天的开业典礼我不能参加了。嗯，为什么呀？子健是为你着想，现在日本人恨他要死，他怕因为他的缘故会给康乐带来麻烦的。但是这个店是因为你才建起来的呀，如果你要是不去的话，大家会很遗憾的。我参不参加不重要，康乐能够顺利的开张，以后能够安全的营业，这才是最重要的。而且，以后我也不方便再来康乐了。如果有什么事的话，你就让菲儿带话给我吧。嗯，好吧。而且秋月，以后你自己要多保重，千万别忘了那些帮助过你的人。不会的，你也是，你一定要注意安全。那好。我们要走了，祝你开张大吉。嗯，我们走了，走吧。嗯，再见。秋月姐，秋月姐不好了，咱们店里来了日本人。什么？日本人？啊！快，我们走吧，走啊，秋月姐。这边啊都是布匹啊，品种齐全，可好了。就是他。井上先生。哦，秋月，恭喜你了。太漂亮了，谢谢啊。我来拿。没想到您今天会来。这是我的一点心意。好的，请你收下。不行，井上先生，这钱我不能收。这个拿给我看看。这钱是我替我的同胞表示的歉意。收下吧，我要这个了。哦，谢谢啊。不客气。秋月，哎，秋月，哎，胡老板来了。恭喜啊，杜老板，这是一点薄礼，请笑纳啊。送这么大的礼，
别跟我提他，一提他我就烦。哎呀，你说这春花现在有点破罐子破摔了就。你去把春花给我找回来。不是，他是听你的呀，还是听我的呀？啊？他在沈家享福享惯了，他能跟着咱们吃这苦吗？那也不能让他跟胡文林那种人在一起啊。你说，我就想不明白了啊！咱们现在是在躲着胡文林，可春花倒好，这一跟胡文林在一块儿，为这个荣耀、自豪，我真不明白他是怎么想的。还有个事儿，就是那谁，那个江胡子，托阿忠交给我一块玉佩，说我在上海万一有什么不测，混不下去了，就让我拿着玉佩到乡下去找那帮土匪，给他们当老大去。我还以为开玩笑呢，谁知道他还真的死了。这话我怎么那么不爱听啊？我们在上海是挣钱创业，怎么能叫混呢？我告诉你啊，你把玉佩拿回去，让他们自己立个老大吧。说得倒轻巧，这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你还真的准备回去给土匪当老大吗？我告诉你，你别糊涂，你要是真的做了土匪，你有100张嘴也说不出个清白来。我没说我要去当那个老大呀，你急什么呀？再说，我又不傻，我要是真当了这土匪啊，你还能喜欢我呀？啊？行了，快忙吧，忙完了我送你去何老伯家啊。我说子健啊，你这次的行动可是太鲁莽了，也没有向组织汇报，这样一来你自己也很危险。当时那种情况，我也是没有办法。没有办法，简直是无组织无纪律。你之前的工作，辛辛苦苦打通了向前线供药的渠道，我让你用自己的家庭背景打好掩护，尽可能低调隐藏自己的身份，不是让你去闹得鸡飞狗跳。现在好了，日本人把你盯得死死的，药品的供应工作今后怎么做？我可以发展菲尔帮我，他父亲也是做百货的，正好待会儿我们一起吃饭，我跟他说说这事。你现在要做的是，好好反省。好吧，今天我们就说到这儿，我先走了。过半个小时你再出校门。拿过来，放这儿吧。啊，哎，就放这儿。你们俩行。折腾什么呢？在这儿啊？我把土货都摆上来，这样啊。好的。老主顾也能看清楚他们要买的东西。啊，给我。哎呀，这新店，你摆那么多土货，你不嫌寒酸呐？我们的老主顾都要买这些的，这怎么了？这有什么可寒酸的？可以。来，秋月，我跟你说啊，这店要想做大，不能这么卖。你忘了当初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是谁帮了我们呢？我们得知恩图报。你不用教育我。算了算了，既然你们都这么做了，那就这么做吧。你去那边看看。哎呀，挺好的新店，本以为啊，再也不用跑乡下进货了，哼，命苦啊！哎，你见着春花了没有啊？别提了。怎么了？他呀，现在是一门心思要跟胡文林过。你有没有好好跟他说呀？是不是又吵架了？啊？哎呀，算了，一会儿我去。哎，别找他了。该说的我都说了，路该怎么走，他自己拿主意。哎，过两天我把阿忠他们叫来吧，这儿人手又不多。那行，明天我就去乡下进货了。
干嘛这么着急呀？你不是说了吗？这人呐，得知恩图报。哎，你不许去找江胡子的人啊！怎么会呢？老师再见，再见，老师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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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老师再见。我们走吧。好。小姐，您还要喝点什么吗？啊，我们这儿有绿茶、咖啡，您要加点什么吗？哎，先生，来一个吧。哎，我看看。哎，好的，非常新鲜。哎，先生。哎，先生。老板，拿一瓶。哎，好，慢走。好。哎，再来啊。卖汽水嘞！还跟吧。走。子健。哦，爸，你晚上不回来吃晚饭了。知道了。喂，啊，是菲儿小姐啊，子健。她昨天下午放学后就回去了，不是说今晚和你有约会吗？什么？你没见着？她也没有回家？到现在还没有见到她人？菲儿小姐，子健昨天走了以后，我们学校不远处传来枪声，听说有人在追杀一个年轻人，会不会？啊，秋月姐，秋月姐，哎，菲儿小姐，怎么了？子健出事了！啊！各位，你们都听着啊！这样，现在马上分头去找子健，看看有没有什么新的线索。快去，走。伯父伯母，子健出事了！伯母。管家，给我备车！你要去哪儿啊？去找日本人。你放心，他们不会把我怎么样的。星达，管家，伯母，快备车！伯母，你放心，子健不会有事的。李老板，铃木先生，犬子实在是不懂事，多有得罪，我在这儿给你赔礼道歉。李老板，你今天是怎么了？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犬子不懂事，看在你我的交情上，你饶了他吧。
我们回去吧。秋月姐，你说我们怎么办啊？菲儿，子健不会有事的。阿秀，哎，强子哥，来，回来了。啊，把布放那边吧，东马这儿啊。小心点啊。姑娘，给我拿块椅子。哎，丽丽，你来照看一下。阿秀还需要点什么？您要什么？哎，我要块怎么了？哦，好，等一下。一大早就出去了。干嘛去了？强子哥出事了，我给您包一下。李先生失踪了。这件事我也不清楚，秋月姐一听说就出去了。您拿好。这才几天呀，出这么大的事儿。好。你说怎么办呢？那去哪儿你不知道啊？当时来不及问，没有人知道。秋月，稀客呀！啊，胡文林，李子健先生已经失踪3天了。李子健先生失踪3天了，我这儿又不是报馆，又不是警局，你找错地方了吧？李子健不是公开揭发过你们吗？你们这里和日本人有勾结。秋月姐，你不能乱说啊！哼，那是那个姓李的诽谤我。我这里是中华共进会的堂口。秋月，就凭你刚才说的那句话，我就可以送你到警察局告你诽谤。我有没有诽谤你，你的心里最清楚。江胡子死之前留下的信里，也写得清清楚楚。文林啊，要不然你问问你的手下，是不是跟李先生起了什么冲突啊？哎，春华，你现在就去问问他们，有没有这个胆子？除非都不想活了。胡文林，要是让我知道你和李子健的失踪有半点关系，不要以为我是女的，我照样和你拼了。秋月姐，春华，你好好的劝劝他，不要整天总是拼呀拼的。好了，你不要再和日本人做事了。赶紧滚蛋！你说什么呢你？滚蛋！秋月姐，你也不能不分青红皂白就冤枉人家胡文林呢。这事8成是日本人干的，日本人干的事情他哪管得了啊？你真的不知道，胡文林在给日本人做事啊？我一个女人，他在为谁做事，我哪管得了啊？我能做的，也就是别让他辜负我就行了。你真的和胡文林住在一起了？像我这种女人，哪还有正经人想要啊？不找胡文林这样的，还找什么样的？秋月姐，我哪像你呀？有2个男人宠着你，我哥就不用说了，你说东他不敢往西，还有那个大公子，斯斯文文的，也和你有那么多话说。唉，你说他没事，干嘛去惹日本人呢？日本人连喂，还是没有着落。